快速型进攻牌。你们要知道啊，五优的球牌它挥速都不会慢，它轻，挥速快。我再说个概念啊，你们一定要清楚啊，挥速快代表球就快。如果你的挥拍引动充分，动作饱满，它会获得更大的挥重，它会重，有劲儿，但是不会快，快是需要爆发力的。但是呢，它的球速衰减会严重，因为它没有什么力量。来看，什么叫出手速度快，球速衰减严重？出速度很快的，你要在现场看的话，你在这个视角看不就行了吗？球速很快，但是你要说啊，我要一个重杀下去啊，它可能它会沉，会重，但是它不会速度有多快的，但是它能持续，它能一直这个速度飞到你接球，这叫重。快是什么？就是单纯意义上的快，球速，但是它有可能越飞越慢，到你接球的时候可能就很慢了。所以我们就要取到一个中间值是什么呢？既保证是爆发力力传导，又得保证它有一定的挥重。那要爆发力，我需要的是什么？我需要是拍身轻，拍身沉，它拍速上不来，爆发力出不来。我又需要挥重，我需要它拍头沉，拍头沉能让挥重出来。当一个球拍满足拍身轻、拍头沉，剩下的时候看力量，中杆看力量。力量大了可以中杆硬点，力量小了你中杆就得软，你就得韧。因为主要是我打出来发力要看的是什么，鞭打效果看的是中杆的形变。杆越软越省劲儿，杆越硬球越快，但是你得能驾驭得了。你们都说 100zz 的，你挥一下你能把 100zz 挥出形变来吗？你就挥不出形变，它沉啊，它有劲儿啊，硬板啊，帮你打，你抡着出去，它能打出去球。可是你换一只我给你推荐的球拍，比如说，你比如拿我那小破拍，你按我教你的发力度，你很轻松，当就出去了。但是你要获得的是什么？你获得的是防守、变线、抽挡无限的灵活性，和出球的爆发力和球速，重也能有，你知道吗？一百 cc 只能追求重，对于你们来说。出不来形变，那重啥？其实声音小，球速跟刚才看离开屏幕前面的这种，你觉得能差多少？你觉得能差多少？那再来一个，这位置把我发顶了都。Sorry， 明白吧？那打起实战来都是夹缝里头输出的，那哪有时间去做那么多大的动作呀？那我拿一只那么沉的球拍，我线下赢的朋友们都见过我试球拍，因为我中间来过很多球拍，我试了，拿了一只沉的靠称进攻多强的球拍，我杀了，确实杀得好，可是我驾驭它需要的时间跟轻牌不一样，但是我获得的进攻效果呢不明显，但是我牺牲的灵活性和抽挡变现出球的速度太多了，牺牲的那点进攻换不来这些，那一点点只是重量还不是球速，明白吗？所以说我只往四五优的球拍上看，四优的球拍我用速度型的，进攻型的球拍我用五优的，这就很合适了。这是我从五岁半练球，今年31，打了26年。我虽然瘦，我卧推能推70公斤，仰卧起坐一口气300个没问题。这是我的情况，我驾驭不了三优100cc 这二姐夫雷霆80三优雷霆90龙，兄弟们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说你能驾驭得了，你感觉能，你打得够好的时候还能吗？